四川，一个令人向往的神奇之地。它坐落在中国的西南腹地，拥有着得天独厚的自然风光和悠久厚重的历史文化。这里既有连绵起伏的青山绿水，又有古朴醇厚的民风民俗，既有令人叹为观止的自然奇观，又有名扬天下的历史名胜。漫步在四川的大地上，你会被这里的一山一水、一草一木所深深吸引。今天爱旅游为您盘点四川必去的10大景点，让您在规划旅行时有更明确的方向。1. 九寨沟，落入凡间的天使，宛如误入仙境。清澈碧透的湖水，五彩斑斓的钙化彩池，如梦似幻，美得令人窒息。漫步在栈道上，但见湖光山色，倒影交辉，鸟语花香，如痴如醉。这里的一切都美得那么纯粹，那么自然，仿佛是上苍不经意间落入凡间的一抹天使。九寨归来不看水，此言绝非虚妄。这里的水碧绿清澈，各具特色，犹如一面明镜，照映出变幻莫测的天光云影，又似一块翡翠，折射出五光十色的斑斓色彩。五花海、长海、熊猫海、珍珠滩瀑布，每一处景点都有着说不尽的故事，道不完的韵味。九寨沟的四季各有千秋，春天万物复苏，绿意盎然；夏天繁花似锦，姹紫嫣红；秋天层林尽染，如诗如画；冬天银装素裹，分外妖娆。置身其中，仿佛踏入了一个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心旷神怡，宠辱皆忘。这人间仙境是大自然的神来之笔，更是造物主的无尽恩赐。九寨沟以其独特的魅力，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人，令他们流连忘返，久久难忘。这片净土值得每个人用心去感受，去呵护，去铭记。2. 峨眉山，修行者的空灵乐土。峨眉山，一个令人神往的佛教圣地，它不仅以秀丽的自然风光闻名天下，更因其深厚的佛教文化底蕴而备受推崇。自古以来，无数文人墨客慕名而来，在这里吟诗作赋，参禅悟道。漫步峨眉，但见满目青翠，莽莽苍苍，奇峰异石，险峻峻秀，飞瀑流泉，清幽灵动。置身其间，仿佛踏入了一方净土，心灵也变得空明安宁。这里的每一寸土地都沉淀着厚重的禅意，每一缕微风都吹拂着禅心的薄纱。峨眉山最令人神往的是金顶日出，当旭日东升，云海涌动之时，放眼望去，只见金光万道，锐气千条。那种震撼人心的美，令人顿生渺小之感，心生敬畏之情。在朝霞与佛光的交相辉映中，你会感悟到生命的真谛，领略到天地的治理。古人云：蜀中多仙山，峨眉渺难匹。峨眉山以其巍峨挺拔之势，灵秀空灵之美，修行佛国之意境，成为无数修行者向往的精神家园。无论你是文人雅士，还是普通百姓，都能在这里找到心灵的慰藉，获得精神的升华。峨眉山不仅是一方风水宝地，更是心灵的栖息之所。3. 都江堰，穿越时空的水利工程奇迹。都江堰这个响彻中外的水利工程，是古代先民智慧的结晶。它不仅为四川成都平原带来了富庶和繁荣，更是中华文明的瑰宝。2000多年来，都江堰一直发挥着调节水患、灌溉农田的重要作用，被誉为阴阳二重天。都江堰最令人叹服的是其精妙绝伦的设计。宝瓶口分水堰将岷江一分为二，内江引入灌区，外江泄洪排沙。鱼嘴分水滴又将内江水均匀分配。这种分与合的设计理念，体现了中国传统哲学的精髓。而长达18公里的犁堆，更是都江堰的点睛之笔，巧妙地解决了泥沙淤积的问题。纵观都江堰的每一个部分，无不彰显着古代劳动人民的聪明才智。他们因地制宜，巧妙利用天然地形，将水利工程与自然环境完美融合。至今，都江堰依然发挥着应有的功能，沿袭着古人的治水智慧，滋养着这片土地。细细品味都江堰的设计，更能感受到古人的非凡智慧。宝瓶口分水堰
形如宝瓶口，将水一分为二，左右均匀，巧妙利用了水流动力学原理。鱼嘴分水滴，形如鱼嘴，将内江水流均匀导入灌区，确保农田水利的平衡供给。这种仿生学设计体现了古人对大自然的敏锐洞察和深刻理解。犁堆的设计更是都江堰的一大亮点，它巧妙利用河流弯道的特性，将弯道外侧的水流速度加快，促使泥沙在此淤积，而内侧水流平缓，保证了灌区的正常供水。这种因势利导的治水方式，避免了人工清淤的巨大工程量，体现了古人顺应自然、无为而治的生态智慧。都江堰还体现了古代劳动人民的团结协作精神。据史料记载，都江堰的修建动用了数万民夫，他们冒着酷暑严寒，齐心协力，终于完成了这一鸿篇巨制。工程建成后，更有专人负责日常维护和管理，代代相传，确保都江堰的长久运转。这种众志成城、无私奉献的品质，成为后人永远的榜样。都江堰所承载的，不仅是水利工程的伟大成就，更是中华民族生生不息、自强不息的精神象征。从秦汉到当代，都江堰经历了无数次战乱与灾害，但始终屹立不倒，继续造福一方百姓。这离不开历代劳动人民的精心呵护和不懈努力。他们以都江堰为荣，视都江堰为命，用智慧和汗水铸就了这一不朽的丰碑。都江堰的意义已经超越了水利工程的范畴，成为中华文明的精神坐标。它昭示着中国古代劳动人民的伟大创造力，见证着中华民族自强不息的坚韧品格。每一个来到都江堰的人，都会被这种精神所感染，都会为这伟大的民族自豪。游览都江堰，你不仅能感受到大自然的鬼斧神工，更能领略到人工与自然的完美交融。站在都江堰畔，放眼望去，青山绿水，古堰堤坝，交相辉映，构成了一幅绝美的山水画卷。都江堰已经不仅是一项工程，更是一处融合了山水、人文、历史的大景观，成为中国园林艺术的典范。值得一提的是，都江堰所蕴含的传统哲学理念，对当代社会依然具有重要启示。都江堰分与合的设计，体现了中庸之道，讲求阴阳平衡、动静互补，这与当今社会提倡的和谐发展理念不谋而合。而都江堰顺应自然、因地制宜的治水之法，更是对现代人高度紧张、急功近利的生活方式的警示。它告诉我们要尊重自然规律，实现人与自然的和谐共生。如今，都江堰已经成为中国向世界展示悠久文明的一张名片。每年都有数以万计的海内外游客慕名而来，聆听历史的声音，感悟先贤的智慧。都江堰的壮美景象，都江堰的动人故事，都江堰的深邃哲理，无不令人心驰神往，感慨万千。纵览都江堰的历史，我们更加坚信，只要肩负使命，脚踏实地，众志成城，没有什么不可逾越的难关。都江堰的存在，不仅是对古人智慧的最好诠释，更是对后人的巨大鼓舞。它将永远矗立在岁月的长河中，激励一代又一代中华儿女不懈奋斗，开拓创新。都江堰不仅是一段穿越时空的传奇，更是一曲永不停歇的赞歌。它赞颂的是中华民族的伟大创造力，赞颂的是劳动人民的坚韧不拔。在这千年古堰前，我们肃然起敬，感怀先贤，更坚定了开创未来的信心和决心。都江堰必将在新的时代焕发出更加夺目的光彩，屹立在中华文明的璀璨星空。4. 乐山大佛，山水相依的至高信仰。乐山大佛是四川的一张闻名遐迩的名片。这尊巨型石刻弥勒佛像高达71米，气势恢宏，令人肃然起敬。大佛依山凿成，双手抚膝，目视前方，神态安详慈祥。从头顶到脚底的衣纹刻画，无不体现出精湛的石刻工艺。乐山大佛最令人称奇的是其得天独厚的地理位置，它坐落在青衣江、岷江与大渡河的汇流之处，与两岸青山、三江水流浑然一体，构成了一幅天人合一的绝美画卷。远观大佛，
但见群峰环绕，江水环抱，佛光普照，巍峨壮观。近看大佛，更能感受到其雕工之精美，体量之宏大。乐山大佛不仅是一个旅游胜地，更是一方信仰圣地。自古以来，无数善男信女来到这里，虔诚顶礼，祈求平安。每年的佛诞节，万千信众齐聚于此，举行隆重的法会，场面壮观。大佛见证了一代又一代人的祈愿和祝福，也聆听了无数人心中的喜怒哀乐。如今，乐山大佛已屹立千年，它与青山绿水相依相偎，与岁月长河同在同行。对于世人而言，大佛不仅是一尊石雕，更是一种信仰，一种精神寄托。在这里，你可以感受到心灵的宁静和虔诚，可以得到前行的力量和勇气。乐山大佛已然成为四川文化的精神象征，成为中华文明的瑰丽明珠。乐山大佛的伟大之处，还在于它所承载的深厚文化内涵。大佛所代表的是佛教慈悲为怀、普度众生的至高理念。佛祖慈眉善目，双手结禅定印，无时无刻不在向世人传递着佛法的真谛。在大佛座下，人们无不感受到一种超越俗世的心灵升华，感悟到生命的真谛。大佛的建造本身就是一个传奇。相传，一位名叫海通的僧人为了镇服江中水怪，在此发愿凿佛，几经艰辛，终于完成了这一鸿篇巨制。而在建造过程中，更是凝聚了无数工匠和信众的心血。他们怀着虔诚的信念，克服了重重困难，用双手雕琢出这一信仰的丰碑。大佛的每一道刀痕都镌刻着他们的执着与坚守。乐山大佛还见证了中国石窟艺术的巅峰，它与敦煌莫高窟、洛阳龙门石窟并称为中国三大石窟。从整体布局到细部刻画，大佛无不体现出古人高超的美学造诣和精湛的雕刻技艺。佛像线条流畅，体态匀称，衣纹刻画细腻入微，栩栩如生。置身大佛脚下，你会被这种艺术的魅力所折服，被这种美的力量所震撼。令人叹服的是，乐山大佛经历了千年风雨，至今依然巍然屹立。这既得益于古人超凡的建筑智慧，也离不开后人的精心呵护。大佛所在的凌云山体岩性坚硬，抗风化能力极强，而古人在雕凿时又精心选择了背山面水的方位，使其避开了风吹日晒。历代官府和信众更是不遗余力的修缮和保护，使大佛得以续写传奇。乐山大佛所彰显的不仅是宗教的神圣，更是中华文明的创造力。它与周围的青山绿水交相辉映，体现出天人合一的审美理念。它屹立千年而不倒，昭示着中华民族坚韧不拔的精神品格。每一个来到大佛脚下的人，都会被这种民族精神所打动，都会为这灿烂的文明而自豪。行走在乐山大佛景区，处处可感受到一种庄严肃穆的气氛。虔诚的信众手持香烛，缓步而行，游人们放缓脚步，心生敬畏。九曲栈道盘旋而上，令人流连忘返。远处江水浩荡，船帆点点；近处林木葱茏，鸟语花香。天地人和，佛光普照，一切都显得那么和谐，那么美好。乐山大佛已经不仅仅是一尊佛像，更是四川乃至中国的一张文化名片。每年数以百万计的海内外游客慕名而来，感受大佛的威严，聆听千年的传奇。他们或虔诚膜拜，或静心冥想，在大佛的慈光中得到心灵的救赎。这一幕幕动人的画面成为乐山最美的风景。千百年来，乐山大佛以其独特的魅力感召着一代又一代人。它是艺术的瑰宝，更是信仰的象征。它承载着先人的智慧，更寄托着世人的希冀。在急速变迁的现代社会，大佛依然矗立在那里，散发着永恒的光芒，指引人们探寻生命的真谛，人生的意义。面对乐山大佛，我们除了肃然起敬，更应心存感恩。感恩先人的智慧和艺术，感恩这片孕育了灿烂文明的土地。同时，
我们也要树立保护的意识，共同守护好这一文化瑰宝。唯有爱惜文化遗产，传承优秀的传统，我们才能真正延续中华文明的血脉，开创更加灿烂的未来。乐山大佛是一曲穿越时空的史诗，是一座沟通天地的桥梁。它矗立在青衣江畔，见证了中华文明的辉煌。它屹立在时代的洪流中，昭示着民族精神的不朽。让我们携手并进，共同守护这一文化地标，让它的慈光普照大地，福泽万代，直至永恒。5. 黄龙景区，五彩池的梦幻仙境。提起四川，很多人首先想到的是九寨沟，但在四川阿坝还有一处堪比九寨的绝美仙境，那就是黄龙景区。这里最令人惊叹的是遍布山谷的彩池群，成百上千个彩池因含有不同矿物质和藻类，呈现出五彩缤纷的色彩，如梦似幻，美不胜收。置身黄龙，宛如踏入画中，蓝、绿、黄、橙、红各种色彩交相辉映，组成了一幅绚丽的画卷。每一个彩池都有着独特的色彩和纹理。望着这般美景，你会感叹大自然的神奇，也会由衷地敬畏生命的多彩。黄龙的美还在于它的空灵脱俗，山谷中升腾起袅袅雾气，与彩池、森林交织在一起，构成了一幅水墨画般的意境。行走其间，身心仿佛都被净化，变得清明柔软。这里的一切都那么纯粹，那么自然，让人心生敬畏，心有戚戚。除了彩池，黄龙还有飞瀑流泉、原始森林等绮丽风光。清晨，林间雾气缭绕，恍若仙境；傍晚，夕阳西下，松涛阵阵，令人心旷神怡。四季轮回，景色各异，却都美得惊心动魄，难以忘怀。黄龙之美是大自然的恩赐，更是生命的礼物。每个人来到这里，都能感受到心灵的震撼和思绪的涤荡。这片净土值得我们用心呵护，更值得我们终生铭记。6. 四姑娘山，藏羌风情与冰雪奇缘。四姑娘山以其粗犷原始的自然风光和浓郁的藏羌风情，成为四川又一张亮丽的名片。这里有雄伟壮丽的雪山，原始幽深的森林，波光粼粼的高山湖泊，还有淳朴善良的藏族和羌族人民，构成了一幅绚丽多彩的画卷。四姑娘山的四座雪峰，犹如四位美丽的姑娘，巍然屹立，气势恢宏。她们有的银装素裹，皑皑白雪直耸云霄；有的林海苍茫，繁花似锦；有的溪流潺潺，飞瀑流泉。这四位姑娘各具特色，却又和谐统一，共同谱写着大自然的神奇乐章。四姑娘山最吸引人的是冰川的魅力。这里是我国纬度最低的现代冰川分布区，冰川面积达300多平方公里。当你攀上海拔4000多米的日照金山，眼前的景象令人窒息，皑皑白雪晶莹剔透，冰塔、冰桥奇景异状，冰川与云海相接，苍穹四处手可及，那种纯粹的美令人心驰神往，永难忘怀。除了自然风光，四姑娘山还是体验藏羌风情的绝佳之地。当地的藏族和羌族人民依然保留着传统的生活方式和民俗文化。走进他们的村寨，你会看到色彩斑斓的民居，古朴醇厚的面孔，还能欣赏到独具特色的歌舞。这里的一切都那么纯粹，那么自然，仿佛是一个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四姑娘山是大自然的杰作，更是四川的骄傲。这里融合了自然奇观和人文风情，展现了四川多元包容的文化内涵。每个来到这里的人都会被这里的美所打动，都会在这里收获难忘的回忆。四姑娘山已然成为四川的一张亮丽名片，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人前来朝圣。7. 青城山，道法自然的修身福地。青城山这个道教名山，以其幽深静谧的自然风光和深厚的文化底蕴，吸引着无数游人和修行者。置身青城山，仿佛进入了一个世外桃源，心灵也变得空明澄澈。漫步在青石铺就的山道上，听着林间鸟啼，闻着花草清香，一切烦恼皆被抛诸脑后。
青城山最令人神往的是其深厚的道教文化，这里是老子问道之地，是《道德经》问世之所。历代无数高僧在此修行，留下了诸多古朴雅致的宫观、石刻。天师洞、白云观、老君阁，每一处建筑都凝结着道家道法自然、崇尚静谧的理念，都散发着历史的厚重感和道的空灵味。在青城山，处处可以感悟道家思想的精髓，道法自然既是对宇宙本源的诠释，也是一种生活态度、处世哲学。青城山的一草一木、一山一旦，无不体现着这一理念。溪流潺潺，倾听自然之声，竟是冥想，参悟生命真谛，与道僧对话，领会道法精微。在这里，你能透过纷繁的表象，洞见事物的本质，从而获得心灵的平静和超脱。青城山的美在于其返璞归真，天人合一。这里没有都市的喧嚣，没有凡尘的烦恼。在青山绿水，其实飞瀑间，在古朴幽深、清静无为中，你会感悟到生命的本真，会领悟到生活的意义。无怪乎诸多文人墨客慕名而来，在这里吟诗作赋，陶冶情操。如今，青城山已成为道教文化与自然风光完美结合的圣地。无论你是信道者还是普通游人，都能在这里收获心灵的洗涤和人生的启迪。青城山不仅是一方风水宝地，更是修身养性的福地。在这里，你能感受到道之真意，能体味到返璞归真的妙地。8. 熊猫基地。与国宝面对面，提到四川，很多人首先想到的便是国宝大熊猫，而成都大熊猫繁育研究基地无疑是近距离接触这些可爱国宝的最佳去处。漫步在葱郁的竹林小径，憨态可掬的大熊猫或卧或坐，或追逐嬉戏，萌态十足，令人心生欢喜。置身其中，仿佛走进了一个童话般的王国，心情也变得无比舒畅。大熊猫素有活化石中国国宝之称，它们体态肥硕，毛色黑白分明，再加上天性憨厚，行动缓慢，成为无数人心目中可爱的代名词。能近距离观赏大熊猫的一举一动，早已成为许多人魂牵梦萦的心愿。而熊猫基地正是圆梦的理想之地，无数游人慕名而来，只为一睹国宝风采，感受它们的独特魅力。漫步在熊猫基地，映入眼帘的是一片葱茏的竹林，清新的空气中弥漫着泥土的芬芳，循着竹叶婆娑的声响，随处可见大熊猫的身影。有的正慵懒地卧在树下小憩，黑白相间的毛发在阳光下熠熠生辉；有的端坐着大快朵颐，享受美味的竹子大餐；还有的追逐嬉戏，滚来滚去，憨态十足。它们或慵懒或活泼的模样，总能勾起人们心中最柔软的部分，让人不禁露出会心的微笑。在基地，你不仅能一睹大熊猫的风采，还能深入了解它们的生活习性。工作人员会耐心地讲解大熊猫的饮食、起居、繁育等知识，让你对这个珍稀物种有更全面的认识。你会惊讶地得知，大熊猫90%以上的食物都是竹子，每天要吃12至38公斤。它们看似肥硕，却异常灵活，树上树下撒欢打滚。它们虽是濒危物种，但在基地的悉心照料下，数量正在逐年增加。这些鲜为人知的趣闻轶事，无不让人对大熊猫产生更浓厚的兴趣，也更增添了保护的意识。然而，让人不禁担忧的是，大熊猫这个珍稀物种仍面临着诸多威胁。全球气候变暖、森林破坏、非法偷猎等因素，都在侵蚀着大熊猫赖以生存的家园。保护大熊猫已经刻不容缓。参观熊猫基地，你还能了解到大熊猫的保护现状和面临的挑战。工作人员会向你讲述他们是如何创造适宜大熊猫生存的环境，如何开展大熊猫的人工繁育，又是如何加强大熊猫的野外放归和疾病防治的。这些努力无不凝聚着他们对这个珍稀物种的关爱之情。9. 稻城亚丁，最后的香格里拉。提起香格里拉，很多人都会想到那个远在云南的梦中圣地，但在四川也有一片不输于其的秘境绝景，那就是稻城亚丁。这片被誉为最后的香格里拉的净土，
以其原始粗犷的自然风光和浓郁的藏地风情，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人。稻城亚丁的美，美在其纯粹、原始、壮阔。3座神山环绕，仿佛3位守护神，挺拔巍峨，令人肃然起敬。无数高原湖泊像散落的明珠，嵌于山谷之中，湛蓝澄澈，波光粼粼。苍茫的森林与广袤的草甸，在不同海拔呈现出层次分明的色彩，铺陈出一幅绚丽的画卷。置身其中，宛如进入了一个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亚丁的美还在于其多元和谐。这里是藏族同胞的聚居地，淳朴的村寨零星点缀在山林间。藏民依然保持着传统的生活方式，信仰虔诚，热情好客。走进村寨，你会看到色彩斑斓的经幡随风飘扬，听到藏族同胞悠扬的歌声，感受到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美好图景。在亚丁，每个季节都呈现出不同的风景。春天，万物复苏，绿意盎然；夏天，野花绽放，姹紫嫣红；秋天，层林尽染，色彩斑斓；冬天，白雪皑皑，银装素裹。无论何时去，都能领略到不同的美，都能收获难忘的感动。如今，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向往稻城亚丁，开始追寻心中的那片香格里拉。但面对日益增多的游客，我们更应爱惜这片净土，尽量减少自己的痕迹，让这片秘境能延续其纯粹原始的美。只有每个人都怀着敬畏之心，才能守护好这最后的香格里拉，让其永续其魅力和神韵。稻城亚丁已成为四川乃至全国的一张金名片。这片净土凝聚了大自然的巧夺天工，也传承着藏民世代的淳朴智慧。来到这里，你会被这里的美所震撼，也会被这里的和谐所感染。相信每个人都能在亚丁找到心中的那片香格里拉，找到心灵的归属。10. 达古冰川，来自远古的冰雪馈赠。达古冰川，这个我国海拔最低、面积最大的冰川，是大自然馈赠给四川的又一珍宝。置身其中，仿佛穿越时空，进入了一个晶莹剔透的冰雪世界。目之所及，皆是银装素裹，白雪皑皑，恍若踏入了一个梦幻的童话王国。达古冰川最令人惊叹的是其罕见的低海拔冰川奇观。这里终年积雪，冰川广布，犹如一片永不消融的冰雪海洋。沿着景区修建的栈道探险，但见冰塔林立，晶莹剔透，冰洞幽深，透蓝澄澈，冰瀑飞流，蔚为壮观。置身其间，无不让人感慨大自然的鬼斧神工，也让人油然生出敬畏之心。在达古，你能真切感受到冰川的力量。阳光下，冰川折射出炫目的光芒，如钻石般璀璨夺目。冰川深处传来阵阵轰鸣，似远古的呼唤，令人不禁想到岁月的变迁与时光的无常。那种纯粹而刚毅的力量，震撼着每一个来到这里的人的心灵。除了壮美的冰川奇观，达古还是摄影爱好者的天堂。清晨薄雾笼罩，冰川若隐若现，如仙境般空灵迷蒙。夕阳西下，冰雪披上红装，分外妖娆迷人。晴空万里，白雪皑皑，蓝天相映，美不胜收。每一帧画面都值得用镜头记录，每一处景致都值得永久珍藏。如今，达古冰川已成为四川不可多得的冰雪胜地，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人前来一探究竟。带不走的只有脚印，留下的是记忆。飞越锦官城，探秘大熊猫，行走在神奇的川西大地，我们完成了一段醉人心魄的旅程。这片土地的美是如此的多元，如此的纯粹，令人心驰神往，难以忘怀。从秀美的青城山到原始的四姑娘山，从梦幻的黄龙到神圣的亚丁，每一个角落都值得我们细细品味，每一处风景都值得我们慢慢回味。说不尽的川西之美，道不完的秘境传奇，这里的一山一水，一草一木，都深深地印在了我们的脑海里，成为我们一生中最宝贵的记忆。我们带不走的只有留在这片土地上的脚印，我们留下的是内心深处永不磨灭的感动。旅行是一场心灵的洗礼，也是一个自我发现的过程。在川西，
我们放下了尘世的烦恼，卸下了生活的重担，去拥抱自然，去感悟生命。这里的一切都在提醒着我们，与自然和谐相处，与他人友善相待，保持内心的纯粹，方能找到生命的意义，获得精神的升华。再美的风景，也终会成为过眼云烟；再美的回忆，也终会渐行渐远。但那些内心的触动，却会成为我们永恒的财富，伴随我们走过人生的每个角落。愿我们每个人都能在川西这片神奇的土地上，找到心灵的慰藉，收获生命的感悟。川西之美，是一首永不停歇的诗，是一幅美轮美奂的画。它遗世而独立，静默而深邃，等待着每一个有心人去味，去探寻。今后，但愿还有机会再次踏上这片灵秀之地，去发现更多的惊喜，收获更多的感动。那些我们带不走的风景，必将化作永恒的记忆，印刻在我们心底，成为我们一生的宝藏。关注我，我是爱旅游，带你探索地球的每一个角落。